哎呀，好了，终于到了。林明伦阔别25年再次角逐10大，还有没有把我当成是 brother？ 我是演员，我也是个旅行狂热者。我喜欢探索未知的地域和文化。哇，我是林明伦。Come, let's go。好多人啊，感觉自己好像是大明星一样。旅行不仅是跨越山川与大海，更是跨越内心的寂静，走向未知的自己。真的是全身的肌肉都已经是硬邦邦了，现在。我在《极境之旅》第1系列里，带着大家闯荡过天涯海角。睽违多年，我回来了。哇，你看我们现在穿越溶洞，极境之旅。哇，这个不仅是一个视觉上的盛宴啊，它更是一种文化的延续还有传承，太精彩了。你准备好再一次跟我一起出发了吗？极境之旅这一趟来到距离我们没有那么远的地方——中国贵州。这一片广阔的土地蕴藏着无数令人惊叹的自然奇景和鲜活的文化故事。这里是喀斯特地貌的天堂，不仅风景奇绝，这片土地上还生活着多彩的少数民族，他们的文化勾勒出贵州独有的韵味。第一站，我来到了贵州的省会贵阳。作为邻城，这里四季如春，空气里都带着绿意。这里不仅是贵州的文化中心，更是探索这片神秘土地的门户。走，跟我来。从这里出发，我要带大家一起揭开贵州的秘密。我来到了贵州的省会城市贵阳，这里不仅是有很丰富的文化和历史，它还有让人流连忘返的美食，还有独特的景点。那我今天呢，很荣幸邀请到了我的好朋友，他是在地人阿峰，他会带我到处去探索贵阳的魅力。阿峰，嗨，喂，哦，吓到我嘞！哎，好，你好。爽爽的贵阳，避暑的天堂。我们贵阳除了有丰富的历史文化底蕴，那我们贵阳还有治愈人心的魔力。在这里呢，处处都能感觉到解压和放松。一大早，阿峰带着我走进黔灵山公园，去感受贵阳人一天的悠然开场。我听说贵阳的名字来源是因为这里经常下雨，阳光十分珍贵，因此得名贵阳。哎，我很好奇，真的是这样吗？贵阳这个名字，它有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故事，是吗？对，这个黔灵山其中有一座山峰，今天叫关刀岩，过去呢叫贵山。按照中国古代这个风水的说法，山的北面为阴面，山的南面为阳面。哦，我们这座城刚好就在贵山的南面，所以叫贵阳。它是很有来头的，很讲究的。阿峰说，黔灵山公园是贵阳人的天然健身房。我这才明白，黔灵山不仅是风景区，更是城市里的心跳节奏。看来我要真正走进贵阳的生活，从这里开始就对了。这好看，好看，就有我们中国传统的红飘带的那种美感。贵州的老年人啊，丰富多彩。对，贵州的老年人。开心的。那主要也是你们这边天气很好，早上就很多人来这里做运动。一大早就有很多的贵阳人就去那边活动，
啊，所以看到他们有各种各样的活动，跳广场舞的啦，在那边做运动的啊，所以就看到他们是很懂得生活。不错不错，他们很会享受生活。是啊，你看现在他们又换不同的花样了。哇，你看他们还可以抛出去，然后又再把它接回来。这个一不小心球飞出去了，不会的。不会吗？它有重量吗？你看看。阿姨的影响。差一点点。是用腰的力哦，腰哦。生活在贵阳最大的感受就是松弛、安逸，还有慢节奏。甲秀楼是我们贵阳的城市名片和标志，它也是中国10大名楼之一。甲秀楼始建明万历年间，距今呢有400多年的历史了。起名为甲秀楼呢，寓意是科甲锦绣的意思，就是希望能够培养我们当地的文化氛围，能让这里人才辈出。我站在南明河畔，眼前的甲秀楼就矗立在鳌基石上。据说这块石头寓意着独占鳌头。有趣的是，在甲秀楼建成之前，贵州文化发展缓慢，读书人寥寥无几。但自从这座楼拔地而起，贵州就人才辈出，先后出了6000名举人、700名进士，还有2位状元和1名武状元呢。不知道，我是不是沾了甲秀楼的灵气？我顿时也觉得自己开窍了不少。所以甲秀楼在我们贵州的历史上，就是文化发展历史上，是有非常重要的意义。Darren， 你来看一下，看什么啊？看这个，这什么东西啊？你看这个像什么？像鸟粪啊？不是啊，这个是古生物的化石。化石？对，它至少有1万年的历史，在1万年以前是海底世界。所以我们贵州被国际学界誉为古生物王国。所以很多地方山上、路面上都有可能碰到这样的古生物化石。贵州还真的是一个可以从过去走到未来的神奇地方。甲秀楼原来是一个这么好的地方，它是一个宝地。因为有了这个楼之后，它就促进了这里的文化的发展，然后就激发了很多文人啊，他们会聚集在这个地方，然后他们彼此之间就会有交流，然后呢，写出了很多很美的诗词。一来到这里，你就很有食欲，很想吃东西。对，哇！我和阿峰在青云市场享用了一顿丰盛的贵州地道午餐，好吃，每一口都是浓浓的地方风味儿。吃饱喝足后，我们再继续去发掘这座城市的独特魅力。哇，好香好香的！今天的最后一站呢，我就带你来我的秘密基地了。贵州的米酒呢，其实在贵州有一个说法，它叫做“表党酒”。表党酒，对，表党它其实是一个拟声词，它是我们贵州话里面形容跌倒碰撞发出来的声音。表党，喝完了就表党了。对，就是这个意思。贵州是个多民族汇聚的地方，酒文化自然丰富多彩。置身在西河酒馆里，我能感受到他们对少数民族传统酒文化的坚持。8年来，他们总是深入大山，挖掘那些还未被发现的美酒，只为把这些珍贵的味道带出大山，让更多人了解他们独特的魅力。米香味，试试，应该是，可能是这样。我喝了几口米酒，真的是有点凉当的感觉啊。我感觉今天好像很专业，我好像是，真的是品酒大师，对，哇，品酒大师。不得不说，许多少数民族的酿酒技术非常独特，酿出来的酒口感也与众不同。会喝出他们的文化，喝出后面的这些日夜精华累积出来的味道。爽爽的贵阳，欢迎你。
爽爽的贵阳，欢迎你。这好看，好看，就有我们中国传统的红飘带。已经开始有一点醉意了。亮当，喝完了就便当了。对，就是这个意思。真的是品酒大师。告别繁华的贵阳，我继续旅程，前往距离贵阳约180公里的西江千户苗寨。至今已有500多年历史的西江千户苗寨，最远可以追溯到明代。最初是由几个苗族村落逐渐合并而成。千户苗寨村落密集，这里住有超过1000户人家，被誉为是世界上最大的苗族村落之一，也是苗族文化的重要发源地。哇，你们看一看，我现在走在这个千户苗寨，就感觉好像走进了一幅画一样。这些鼓楼啊，就给你感觉好像时光倒流，回到了古代的时候。一踏进来，哇，好壮观，好壮观！最让我惊艳的，除了那传统的吊脚楼和错落有致的建筑群，还有苗族特有的服饰。我也下去跳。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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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每一个舞步都散发着浓厚的民族气息，我仿佛不只是在看景，而是在亲身体验一段古老而鲜活的历史。Hello， 你们好。而在苗寨中，还有一个很有趣的群体。这里最特别的存在之一，就是被称为姑妈的苗寨妇女，她们是寨子里最有活力和智慧的守护者。今天我就是要来好好的认识一下姑妈的生活，看看她们是如何让这里的一切生机盎然。哎，你好。Hello， 罗哥，你到了。你是周姑妈？对。啊？是的。哦。已经结了婚的女孩子才叫姑妈，就是相当于一个妈妈啊，也相当于女强人一样的。她的身份有很多种意义，很厉害，她就承担的责任还是很大的。今天，周姑妈家正忙着为刚满周岁的女儿准备生日宴，我有幸受邀参加，更得以近距离走进姑妈的日常生活。哇，今天我们要采的是什么菜啊？广菜，还有这个小白菜。小白菜。对。哦。等一下拿去下火锅吃啊。好。贵的话可能10几。我的第一个印象就是姑妈嘛，可能就是跟我妈妈的年纪差不多，可是却没想到。眼前的周姑妈不仅年纪轻轻，举手投足间还透着利落与自信。我看你呢，肯定就是摩登的姑妈嘛。那么传统的姑妈又是怎么样的？以前的话，我妈妈他们的话，他们就是一天就是除了就是上地去干活干完活白天就这些，然后回来到晚上的话，他们还得绣嫁妆。就像我的嫁妆的话，我妈他们都是从5、6岁的时候就开始准备了，要穿的美美的。对，要穿的一套苗族的传统的盛装出嫁。哎，那你的女儿的嫁妆呢？是不是也已经开始准备了？我的女儿我也开始了。真的啊？对，因为毕竟是自己的女儿出嫁嘛，你自己做的话，那肯定那个更加有意义。对，意义不一样。哎呀，好嘞，好，行。那你帮我拿。我帮你拿。啊，你看我们的鸡在这儿，还有菜。好。接下来我们就要回姑妈家去准备生日宴。好，我们来看看厨房准备了些什么东西。哇，听说有很多很好吃的东西。哎呦，
哇，姑妈，你这是在煮什么呀？煮鱼。哇，好大！家最重的那个一道菜。是，姑妈 OK 吗 OK， 这是你老公啊？对。啊，那我叫他姑父，叫姑丈。姑爹。你是有跟人家学煮饭吗？天生就会的，自己学。天生就会啊，太厉害了。苗族的男人啊，真的是值得一提的，因为他们很能干。我很少有看到少数民族的男人哦是这么勤奋的。今天预计多少人会过来？家里面想10几个吧。哎，那你们苗族人是不是也是流行这个庆祝生日啊？生日的话，其实，在苗族啊，以前是没有，就不知道过生日这么一回事的。我记得我第一次帮别人过生日的时候，我是在上初2的时候，然后第一次吃的蛋糕，感觉可稀奇了，而且也是特别好吃，然后也特别稀奇那种。然后当然自己也从来没有过过。所以你有了孩子之后，你就会让他们每年都过生日吗？对，自己以前留下的很多遗憾，就是没有享受这种东西，所以就一定要。让孩子也能够享受一下，像别人有的，我也要让我女儿有，就是这样子。OK。叔叔抱抱可以吗？跟叔叔好不好？哎呀，乖，喂，祝生日快乐！哎，气球，我好久没有抱这么小的小孩了。哇，今天娃娃过生日，所以呢，我送一个蛋糕，就当成是他的生日礼物，祝他身体健康，快高长大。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身体健康，快高长大哦。哇，哎，真的是很丰富哎！你们看看，今天啊来参加这个生日聚会的都是亲朋戚友，在这个时候是最能够体现苗寨中邻里和家人之间的紧密关系的哦。大家好，你们好，开动喽！来吧，来吃喽！在中国的餐桌上总少不了酒。而苗族独特的敬酒仪式也要开始喽。屁股不能离那个凳子。第二个呢，就是手不能碰到我们苗家姑娘的手，苗家姑妈的手啊。现在是姑妈，不是。当然，姑妈的手我不能随便碰啊。他们苗族人就有一个习俗，就是客人一到家里吃饭，他们就会敬酒。他们敬酒的方式太奇特了。然后第3呢，就是待会儿我们会就是有一个夹菜喂你吃的这么一个环节。3次机会哦，3次机会，你要是吃不到那个肉的话，你就要再罚3杯酒。哇，这样的规矩都有啊！哦。爱小妹来敬酒，爱表哥来喝酒，喝了一杯苗家酒，现在要吃啊，人生中。祝福远方的客人幸福万年长。祝福远方的客人。咱们先说一下，刚才我们说好的，屁股不能离那个凳子。从头再来啊！还有2次机会，看你，太棒了！吃到我的话该怎么办？是不是要奖励2杯？再来1杯。哇，这个真的是够热情的了。换个笑语中，我和大家齐聚一堂，我感受不到陌生人的距离，只有温暖的陪伴和即将化为美好回忆的每一刻。谢谢你们的盛情款待啊！干杯！耶！谢谢。今天还有饭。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我好久没有抱这么小的小孩了。谢谢你们的盛情款待啊！干杯！耶！谢谢。我相信你们肯定听过这句话，就是上的厅堂，下的厨房。但是呢，在雷山县的千户苗寨这里呢，就有另外一个定义了，就是入的厨房的姑妈，出的球场的姑妈。今天我们就是要来这里见识这些会煮饭、会织布、会打篮球的姑妈们，她们是如何在球场上展现她们奋勇拼搏的一面。走，跟我来。苗寨的姑妈篮球赛可不是普通的篮球比赛哦，参赛选手都是已婚的苗族姑妈，身穿传统民族服饰，在场上运球、投篮、对抗，展现出独特的英姿与活力。这项赛事已经成为苗寨的年度盛事，吸引了成千上万的目光。我来到贵州，又怎能错过呢？我从来没有看过姑妈篮球赛，也没有听说过姑妈篮球赛，这是我第一次，然后真的是，哇哦，大开眼界。而我们的摩登姑妈周俊珍也出现在比赛场上。恭喜我们的周姑妈，因为呢，她今天要去参加姑妈篮球赛，而且呢，还是杀入了决赛。对，特别紧张，输赢就是看今天了。哇，对。为什么你会想要参加这个姑妈篮球赛呢？这个姑妈篮球的话，可以给我们带来自信，也可以展示我们的风采啊。哇，太棒了！那就祝你成功，今天一定要拿第1名回来。必须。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好，我们打进墙做的第一个出拳啊，上球就会有扣分。平时温柔的姑妈们一上场，个个成了拼劲十足、誓死方休的娘子军。姑妈篮球赛没有严苛的规定。最有趣的部分就是抱球跑。第一个出拳啊，这球非常精彩啊！敌对好厉害啊！好传，进球了！看这个姑妈篮球的时候，我觉得可以给大家带来快乐。但是更多体现出苗族姑妈的一个精神。这要的不仅是你投得准，而且你还得跑得快，然后你还需要一个身体对抗，比平时那种正规赛要更加辛苦。他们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工具，就是家里用的锅碗瓢盆。这一场融合运动与文化的赛事，姑妈们在场上尽显风采，场下观众者掌声、加油声不断。加油！好样的，好样的！其实对方真的是很厉害哦，最大的距离相差12分，所以哇，那个时候我很替我们的姑妈担心。哎，敌对很强哦。哎呦，空翻倒地啊！进行一下啊！加油加油！耶，妈妈好厉害哦！妈妈好厉害哦！好，我们打进墙获得第一个球权啊！好，耶！太好了！
看着在场上奋力奔跑的周姑妈，我不禁感到佩服。上午她是苗寨里劳作的慈母，下午却瞬间变身为球场上的健儿，气场截然不同。我突然间感觉她不像是一个3个孩子的妈妈。加油！哇哦，罚球了，罚球了！好。不要这，速度太快了，来传！太棒了，这球太美了！加油加油加油！已经是打平分了，剩下最后的1分54秒，我们看看可不可以追回来。还有最后14.1秒。来传！全场失败。耶！周姑妈的队伍在最后时刻反超，成功逆转，真的是太精彩喽！进了，他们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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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我看到姑妈篮球赛优胜者得到的奖品，不禁笑开了怀。这些奖品可都是一堆实用的宝贝，鸡、鸭、鱼、猪样样俱全，还有自家酿的好酒。他们赢了这些奖品，并不是拿回家自己吃，而是煮成一个大餐，然后呢就邀请队友们，还有就是当然就是所有的村民，因为这个是他们村子里面的一个荣耀，所以这个是很有感情的一个活动。如果你有机会探访贵州，恰逢举办姑妈篮球赛的话，绝对不要错过这个独特的体验哦。我从来没有看过姑妈篮球赛，也没有听说过姑妈篮球赛。真的是，哇哦，大开眼界！哇，太为他们开心了，他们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总决赛，bingo！掌声！贵州的苗绣是苗族文化中一颗璀璨的明珠，也是少数民族智慧的生动体现。每一针、每一线都藏着祖辈对自然的敬畏与对生活的热爱。来到贵州，我希望能亲眼见到、亲手触摸苗绣，去体会那份跨越1000年的文化温度。哇！你这绣的是什么呀？那个发箍，放在头上的。对对对。哦，这很好看。你好。你好。哇，你在刺绣啊？对。哇，很好看啊。Hello， 你好。你们是游客？我们是游客。我也是游客。你这个是刚刚这里买的吗？对对，是的。哎，很漂亮哎。对，这个我们刚刚转了一圈，就这个非常有特色。哦。他说这个就是编成这辫子，然后就这样沿着绣下来的。很好看，谢谢你们。好，再见，拜拜。苗绣作为苗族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在2006年被列为中国首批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今天我将要走进一个充满传统魅力和现代创新的地方——王宇南的苗绣工作室，探寻一段美丽的苗绣故事。来，哎，宇南，你好。苗绣是我作为设计师的一个根，它是一门非常非常有意思的手工艺。我希望苗绣这门手工艺可以被更多全世界的人来认识，然后了解到大山中有这样的一个手工艺。
哎，雨楠，你可不可以给我介绍一下，你们苗绣啊，它独特的地方是在哪里？所以其实我觉得苗绣是一种源于生活的艺术。首先，苗绣的纹样呢，它很多都是源于大自然，因为它更是一种女性对于生活的向往。比如说妈妈呢会亲自绣花，然后给自己女儿，或者是给自己孩子来绣这个背带，它其实就是一种爱的表达。2020年，王雨楠离开美国，并选择定居贵州凯里，也创立了苗绣设计工坊。他将传统苗绣的精髓与自己海外学习的设计理念结合，赋予苗绣全新的生命力。它是一种非常灵动、非常灵活的一种手工艺术。雨楠还给我展示了贵州少数民族的传统针线包。在过去，针线是极为宝贵的物品。这些针线包不仅用来珍藏工具，还收入了彩绘、剪纸等艺术工艺，是刺绣文化的延续与传承。刺绣时用的剪纸，哦，这个就是他要的 design， 他的 pattern。对，这其实已经非常老了，你看。哇哦！因为苗绣它不是单独存在的，它其实这些全部都是它衍生出来的一些生活习惯和文化艺术，所以我才非常想把它收集起来。每一个格子都是可以放东西的，你看。雨楠说，苗绣不仅仅是装饰品，更是苗族人记录历史和传承文化的无声语言。我想跟你分享一个我自己非常非常珍藏的东西。哦，这个呢叫母花，母亲的母，就是可以说是花纹的妈妈这样理解。这些其实就是刺绣的底花，他们的奶奶，然后可能会参照她的奶奶刺绣的这样的纹样，去把这些刺绣记录下来。所以上面是这个地方的这种，相当于一个设计库。看了很感动，也越来越喜欢苗绣。也真的还好有像王雨楠这样的人，他愿意去传承这个文化，要不然的话，他这个就会慢慢的就这样子消失掉了。雨楠的设计作品不仅保留苗族的文化符号，还通过与当地绣娘合作，重新演绎这些独特的技艺，让传统在创新中焕发光彩。这样的传承与再造，真正让人看到苗绣的无限可能。很好看的，它真的是把这个中西合并在一起，然后完全体现出少数民族，就尤其是苗绣它的美感。真的很好看。这一次我还有个重要的任务，就是要亲手学习苗绣。我现在要专心，不能说话。哎呀，你看我是不是动作越来越快了？它其实不难，但是就是考眼力、考耐心。经过了一番老花眼、密密缝的挣扎，我终于完成了生平第一件苗绣作品。哇，可以吗，老师？这个好好看，真的吗？非常可爱的一个小蝴蝶，你还用了蛮多针法啊，麻子绣、回针绣、平绣，给你们看看。我这一次有机会呢，能够一针一线的这样子去体验，然后去学习，我就觉得更加认识这个文化，更加懂得去欣赏它这个苗绣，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旅行真正的意义啊。苗绣之行让我仿佛握住了苗族千年文化的一缕脉络，但苗族的故事绝不仅止于此，在他们的文化世界里，还有一种灵动的宝藏，那便是银饰。我接着就要去麻料银匠村，去探索萤火之间锻造出的属于苗族的另一面独特文化辉煌。贵州麻料村是一个有着悠久银饰锻造历史的苗族村寨，从明清时期开始便以银饰闻名，体现了苗族文化中无银无花不成姑娘，有衣无银不成盛装的传统。
哎，潘老师，你好，你好，你好。苗族银饰缎子技艺最核心的点，它是在于一个工艺的精致度，还有一些配合度，怎么去搭配它完美。潘世学老师于2018年返乡创业，致力于传承和发扬苗族银饰缎造技艺，并以创新视角为古老银饰注入新的活力。时代在变化，人的审美也在变化，所以呢，我们也就是根据市场的需求去开发更多的一些新的产品。为什么这个银饰啊，对于苗族人来说这么重要？在贵州，我们苗族里面，它形容的这一个盛装，就是首饰的这一个审美，然后它是一个财富的象征。原来，银饰不仅是苗族身上的耀眼装饰，更是承载着族群信仰、生命祝福与身份象征的重要媒介。那我们今天要做什么呀？今天我教你做的就是我们苗族的这个最典型的蝴蝶。蝴蝶，他们特别喜欢蝴蝶。对，我们是两股很细的这个丝，拧在一起。哦。潘老师说，这些被细腻的雕刻在银饰上、刺绣在服饰中的纹样，都源自苗族的古歌与传说，承载着历史故事，成为苗族文化的生动印记，代代相传。哇，真是漂亮！你说我能做得出来吗？可以的，试试看。来，银饰缎造可不是一件轻松的事儿。我究竟能不能够成功呢？是这样吗，老师？对，卷了一个小圈，看似好像这个是最难啊，但是我告诉你，其实不是，每一个部分都难。一圈就行了。看一下丝，垂直了没有？然后呢，又是这里，真的很不容易哎。怎么弄都不好使，是不是？还差10万8千里呢，太难了。用银丝制作一只蝴蝶，听起来挺简单的，可问题是，这些银丝就好像是有生命一样，我完全无法驾驭啊！完蛋了啦，全掉出来了。哪怕很难看，至少完成。但是这一下是连完成都不行，我真的是完全是公告失败。潘老师干脆将他之前示范时做的蝴蝶完成了，送给我当做礼物。这份特别的心意，简直是比银饰本身还要闪亮哦！哇，闪闪发亮，这只银蝴蝶，这样子就做出来了。对，哇，老师你真棒！哇，我的第一个刺绣。极境之旅让我不仅有机会亲手学习苗绣，还有幸体验了银饰的缎造。完蛋了啦，全掉出来了。这次贵州之行，恰逢雷山县13年一遇的苗族新年暨古丈节，这可是苗族最盛大的传统节日。这样难得一遇的文化盛会，我怎能错过呢？哇，走在这大街上，真的是有过年的感觉。你看看，这人山人海的，而且每个人穿着苗族的传统服装。雷山镇的街头，这场别开生面的巡游正在上演。身着盛装的苗族同胞从各地齐聚，展示独特的民族风采。好热闹啊！这个比我们在新加坡过年还要热闹。你好，你好，你好。
你们的话过年好怎么说啊？ Nokia， 然后 Nokia， 哦 Nokia 是吧 ？Nokia 好。今天这里要过苗年节，举行苗年活动嘛，开幕式，然后带家人来这里玩。这就是我们的家乡，我们来这里从农村到这里来过年。开心，因为可以感受到他们这边少数民族的文化，也同时了解到这边的文化。人们从四面八方涌来，只为参加这场苗族文化的盛大庆典。哇，真是好不容易才让我挤到这个位置。你们看看这个是不是很像我们的青给，好像我们的综艺大游行一样？这个不仅是一个视觉上的盛宴啊，我觉得它更是一种文化的延续还有传承，真的是太厉害、太精彩了！哇哦！中国雷山苗年暨古藏节开幕式的歌舞展演正式开始。每一个舞步还有旋律，都是对过去一年收获的致谢，还有对新一年新希望的歌颂。这一场以鼓为轴心的表演，完美展现了古藏节的精髓，真的是一场视觉与心灵的双重震撼。我觉得他们苗族人对于自己的文化感到很骄傲，把他们最好的一面展示出来，让全世界的观众都能够去认识他们这个文化。我觉得把这个文化传承下去，这个非常重要。苗族长桌宴已经有几千年的历史，是苗族节庆中不可或缺的重头戏。哇，太棒太棒太棒！今天我也有幸亲眼见证这场气势磅礴的1000人长桌宴。很多人啊，这个长桌宴，你们知道这个长桌宴有多长吗？要多长有多长。哇！贵州有句话叫长吃长有。啊，长吃长有啊！长久久。哎，长长久久，太棒了，太棒了！长桌宴是最好玩的啦，它就是长长的桌子，然后摆着很多人，就是很开心。在新加坡就年味没有这么重啊，稍微比较安静一点啊，我还是喜欢这种比较热闹的气氛。那我们新加坡的电视机的朋友拜年好不好？好，来，新年好！谢谢。千里的鼓歌我们唱起来，吉祥的铜鼓我们敲起来，香甜的米酒我们。除了在长桌宴上享用各色苗族的佳肴，在这里你还能体验苗族的高山流水敬酒仪式。就是在这种场合，这种情更浓。好，谢谢。来，为我们的友情干杯！干杯！体验了1000人长桌宴，观看了万人非遗巡游，我在贵州经历了苗族人过古藏节的独特气氛。我到了，在一声声干杯声中，我结束了苗族新年暨古藏节的庆祝。不过，我还将继续踏上征途，深入贵州其他地方。好，接下来有请新郎新娘闪亮登场。这是我的新娘哎。看着洞穴电影，吃着洞穴火锅，哇，真的是在大自然的怀抱中，那感觉真的是很棒。小心小心，右手抓住这个，这个很窄哎，怎么过去？哇，还有哪些惊喜在等着我？敬请期待